好，我先讲一下细制裁的状况。因为如果从 IP 的部分来说的话，这个时间点已经是我讲很坦白，就是已经是本梦比的阶段了。那为什么会是本梦比的原因，是因为它的龙头，那力旺3529的力旺，现在目前的股价是2365块，到今天为止。然后如果就今年的获利来说的话，其实那个已经超过100倍的本益比。可是，100倍的本益比不代表不会涨哦，因为现在我们正在走一个做梦行情哦，所以如果力旺再继续上涨的这个过程的话，它也一样会把这个 IP 股去带上去，因为我们之前跟大家说过了，千金就是多头，那千金的话就是那个千金的话就是具有指标意义，甚至千金的话就是会带动整个族群的比价的行情。所以在这个时间点来说的时候，虽然千金，虽然那个 IP 他们叫本梦比，可是我依然是看好他们的那个长期的波段的方向。那如果这个时间点要换股的话，我倒不情愿大家去所谓的追这种所谓的本梦比的个股。可是这个时间点如果真的要做所谓的换股的时候啊，大家还可以留意到的是那个下半年的订单，就是第四季订单成长，甚至像是明年的展望乐观的个股。那比方说像是车用，我就觉得车用的看好是看好，不只是今年、明年，甚至是3、5年，都会是接下来的一个很重要的方向。所以车用的族群，包含像 MOSFET 啦、二极体啦，甚至像是一些电池上游原料啦，那这些他们都会在这个时间点去做轮涨轮动，所以他们会变成是一个接下来我觉得可以换股的一个很不错的可以留意的族群的部分了。我刚刚特别讲到了几个弱势的族群哦，那包含了像是大力光，因为大力光在上个礼拜的时候也宣布他要去进行那个有史以来我们上市柜公司那个最高价股的这个所谓的法就是。对，库藏股，那也代表着是因为其实我一直觉得大力光的林安平执行长，他是一个蛮老实，甚至是说就是蛮专注本业的一位很大的一个很重要的执行长哦。那他敢讲这句话，他敢做所谓的库藏股，也就代表着是这个时间点跌到2000块的大力光已经跌出了一个所谓的合理的评价了，跌出他的一个投资价值了，所以他才敢动用公司的资金去实施库藏股，去维护股价。那因为他之前在高点的时候，他讲的也很坦白啊，说他看不到就是看不到啊，或者是说，那个拉货有疑虑的时候，他也讲很坦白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件事情，就是说，当他敢讲他要实施库藏股的时候，那也就是代表的是他们的股价已经到了一个相对低档了。那甚或是像是面板，那我刚刚有听到小 B 问前一位分析师说，像是那个面板的状况，那我也跟大家提醒一下，如果可以的话，帮我切一下友达的 K 线。因为其实如果就整个面板族群的 K 线来说的时候啊，把它缩小一点点的话，可以看到在九月以来的面板，或者是我们直接就那个友达来说好了，我们可以发现一件事情是友达从18块到16块这附近已经盘底打底了一个月了，所以也就代表就是说，其实这边的那个股价低档是有限的。那在这个状况来说的时候，为什么会低档有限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第三季的季报还蛮不错的。因为那个友达的季报，甚或是像是群创的季报，他们也都有一个亮丽的成绩单，甚至大家在估说啊，今年可以赚个6块钱没有问题，那明年的话也有机会可以赚个5、6块的这样的水准。所以在这个时间点，如果跌破20块的时候啊，其实大家就想说哦，就真的是超跌了这样一个状况了，所以带来了现在目前短线上面的反弹行情。那挺清楚，我是讲反弹行情，原因是因为这个时间点的友达，或这个时间点的大力光，甚或是我们看得到的像是货柜三雄啦、驱动 IC 这些啊，他们都会是在上档的套牢的卖压稍微相对沉重一些。所以举例来说，像友达的状况来说的话，我们可以再把线型切回到刚刚的 K 线，会发现一件事情是在8月4号那附近，就是包含了像友达，甚至大家可以看一下群创，一模一样的状况。因为在8月4号那边有一个爆大量，然后隔天的话就开高走低，对，就是这个十字 K 线的地方，那也就代表是说那边其实有很明显的当冲隔日冲客进场的痕迹。那既然是这样的关系的话，其实我觉得在往上走的过程之中的话，其实短线上面看反弹，可是在往上走的过程之中的话，比方说到了20块啦、22块附近啦，甚或是在往上的过程之中的话，它会变成是一个关关难过，然后必须要有行情去做支撑，多头的一个行情、多头的气氛去做支撑的状况来说的时候啊，才比较有机会去关关过的哦。面板的报价要在往上回温是比较不容易，那这是对于面板驱动 IC 来讲的第一大利空。那第二大利空是在于说，面板驱动 IC 它是属于所谓的低技术门槛的产品。对，那低技术门槛的产品其实它就吃这个成熟制程吃得非常重。那以整个 DDI 来讲，其实都一样。
就是说联电啦、台积电，它成熟制程报价在往上涨，但是他们没有办法去转嫁成本。对，那等于是他们算是首当其冲的一群，因为成熟制程的报价上涨，首当其冲一群。不只说它的成本会提高，它的毛利率也会跟着往下掉。那以目前短线上来看，其实还比较没有办法看出来说未来该怎么去解决这个成熟制程报，因为成熟制程报价上涨而整个毛利率下滑的情况。对，那尤其是说，其实像是联咏、那敦泰跟天域跟细创，其实就短线上来讲，它是受面板驱动面板的报价下跌影响。那可能有些人会说，诶，那长线它不是有所谓的车用的触控 IC？ 对，尤其是像是敦泰3545的敦泰来讲，其实敦泰啦、天域、联咏，它都有切入所谓的车用的触控 IC。但是这边要特别强调一下，其实很多人会有这样子的想法，就是说短线上就算面板在跌，但是它在中长线有车用的触控 IC， 那是不是营收不会受到影响？但其实并不是这样。以整个车用的触控 IC 来讲，目前台厂，包含像是敦泰、天域、细创跟联咏，还有一些其他的相关个股，它其实目前营收占比都还非常的低。对，而且以整个全球的市场来讲，其实如果单纯去看驱动 IC 这一块，其实车用的驱动 IC 占全球的驱动 IC 的比例大约是 4% 左右而已，4-5%。对，等于是说车用面板的触控 IC 目前的比例还非常非常的低。对，那全球只有占 4-5%， 那更不用讲台厂，台厂目前的营收占比就真的确实是非常低。对，所以如果说手上是持有这个驱动 IC 敦泰、天域、联咏跟细创，那要期待说它短线上或者在今年内会有什么样的反弹，我认为说难度很高。对，因为毕竟有两大利空在压抑，那短线上又比较不容易有所谓的利多出来。对，所以联咏3033的联咏，它在10月份的营收是有机会创新高，但是还是比较不建议去切入，因为光是靠它营收创新高这一点，那比较没有办法把它整个股价再带起来。短线上有也许有机会反弹啦，但是说要比较全面性的反转是有难度。对 ，OK。那再来是2379的瑞昱，2379的瑞昱，它在十月份的营收也是有机会创新高。那以瑞昱来讲的话，其实它就算是一档非常稳健的一档股票啦。那瑞昱今天也是小幅度的上涨，那股价来到大约是500元左右。那其实瑞昱它就比较不像是像是面板啦、面板驱动 IC 或者说机体 IC 这类型低技术门槛的族群，它会受到成熟制程报价上的影响。瑞昱它基本上是相对来讲是比较不会受到影响。瑞昱的旺季是在第三季，那第四季如果十月份的营收创新高，那十一月跟十二月都持续在这样子的水准的话，其实瑞昱它会变成说，在第三季是旺季很旺，那第四季的淡季又不淡。对，所以这样子的情况，其实对于瑞昱中长线中线的股价就有非常大的帮助。应该说整个报价跟供需情况也是非常的吃紧，所以在第四季报价是有机会再持续上涨。那其实瑞昱它还有一大比较重要的特点啊，就是说其实以今年来讲，整个网通厂都有面临到所谓的长短料跟缺料的问题在。对，那瑞昱因为它是身为是网通的龙头，所以它不管是在拿料那还是在一些存货上面，其实都会优于其他的网通类股。对，所以瑞昱它有这项优势在。那如果说之后因为供需情况的问题报价上涨，那其他的网通厂拿不到料，那瑞昱有它龙头的优势在，它可以去拿料，那这样对于瑞昱它在第四季的毛利率一定有非常显著的帮助。对，所以瑞昱它在这个时间点是可以特别去切入。OK。对，那像是今天也是蛮强的，像是2313的华通，华通在十月份的营收也是有机会创下历史新高。那以华通来讲的话，其实我认为说华通它真的是一档还不错的股票。对，因为以华通来讲，那我认为说华通它是有横跨到两个族群，就是受惠苹果跟低轨卫星这双题材。对，那以华通来讲的话，其实它在 Apple 这部分
它的营收占比是有高达大约是3%到4%左右。而且华通在 Apple 的营收占比，它不单单只是说 Apple 或者说 Mac 或者说 iPad， 它是说在 iPad、Mac 跟 Apple， 跟 iPhone 这些全部都有它的营收占比。等于是说，如果你要把华通定位说，是 Apple 的什么样的供应链？华通它其实就是 Apple 很全面性的 PCB 的供应链。对，所以华通它在短线上其实有这个 Apple 的营收挹注。那在中长线来讲，它又有所谓这个低轨卫星的贡献，因为其实这个东西是这样，就是刚刚一开始有特别强调过，在这个时间点，其实很多所谓的做梦题材、做梦行情都会持续在涨。但是如果说它只有做梦的题材，那它没有本身短线上的营收来讲的话，它会变成说，它不知道会涨到哪里去，那就会变得比较虚一点。那华通它其实就是一个很好的范例啊，就是说短线上它有苹果的营收，那长线来讲它又有低轨卫星这个加分项目。对，那以低轨卫星来讲的话，其实占华通营收占比是还不到一成。对，但是如果说加上本身在苹果的本业的话，其实它的营收就会变得非常的不错。那以低轨卫星来讲，华通主要是做这个地面接收站啊，跟网络太空卫星的这个，也是它表面的 PCB， 对，所以一样是可以达到这个双重受惠的效果在。只是这个股价，我们能不能说它已经提前反映了十月份营收有机会创新高的这个格局呢？会不会当财报一公布了之后，它反而陷入了一个盘整的阶段？这是有可能，因为如果说短线上，如果我们单纯去看它十月份的营收来讲的话，华通它可能因为它短线上从上周的不到40元涨到今天超过了42元，所以它其实有一点点在反映十月营收的这个利多的味道在。对，但是短线上它可能已经有提前去反映，但是如果我们把周期稍微再拉远一点点来看的话，其实华通它在全年今年的营收，今年的 EPS 大约是可以到最好可以到4元左右，对，那最差也有大约是3.7到3.6左右，对，所以其实光是华通它在今年全年的 EPS 来讲，我会认为华通其实它在今年是有站上50元的实力在，对，所以我觉得，如果你是单纯想要利用说十月营收创新高下去做短线操作，当然这个位置去切入可能是有一点点的追高，但是如果把周期拉长一点点来看，是看整个11月或者说整个第四季的话，我觉得华通在这个位置还是有它切入的价值在。对，所以可能说它十月份营收公布之后会稍微的盘整或者说横盘一下，但是如果是以长期趋势，它是还有在上涨的空间。OK， 最后一个问题我来留给元宝。刚刚大家在聊天室里面讨论最热烈的就是汉磊了。汉磊的话，我们知道这个股价也是斤斤涨啊，那现在的话已经来到了160元的关卡之上，大家就想说汉磊，我真的是一个波段看起来心痒痒的，这个时候我敢追吗？能追吗？坤真针对汉磊的解读又是什么呢？对，其实以汉磊来讲，它是非常标准的一档转机股。对，那你说汉磊在这个时间点能不能追？那我只能这样说，身为转机股的汉磊，你说他到底真的会涨到哪里去？这个说真的没有人会知道。对，所以我觉得汉磊如果是我们就以第三代半导体的角度来看的话，汉磊他在这个时间点绝对有他的投资价值在。因为如果说以整个台厂来讲，汉磊他是唯一一间公司在第三代半导体目前营收占比有到一成的股票。对，所以如果说市场真的要去做这个第三代半导体的个股，那再怎么讲优先的一定会是汉磊。对，而且汉磊在今年大约是可以赚 0.6 到1元左右，那 0.6 到1元代表说汉磊在今年已经正式的由亏转盈。对，那重点是说他并不是说今年由亏转盈而已，因为他目前整个产业趋势是比较明确，那第三代半导体的营收占比也开始在拉高，所以以目前订单量来看，预估明年的 EPS 可以到2元以上。对，等于是说汉磊在今年正式由亏转盈，那明年它年增率可以持续高达大约是200%到300%，所以大家才会感觉起来汉磊怎么好像永远涨不停一样。对对，所以其实它是一档
非常标准的转机股，而且如果你说像宏达电，它也是转机股，但是因为它的数字还没出来，所以就会比较虚一点。但是以汉磊来讲，它是真正就是它整个营收数字是已经真的是由亏转盈，就是刚好是在那个交接的时间点，对，所以股价才会非常的强势。对，所以我觉得说，就算今天已经到了快要将近是170、164、165，对，但是这个位置还是有它的切入价值在。投信哦，大买这个3141的金鸿哦，你看金鸿的股价呢，这个一路创新高、哦、上礼拜四还创新高。那电子标签哦，台股当中有两家非常重要的公司了哦。首先就是这个电子标签的驱动晶片的设计厂叫做3141的金鸿了。它第三季哦，单季的 EPS 就高达了这个 3.59 元哦。那不单这个，而且第四季的这个营运绩效还非常的乐观哦，这个全年的业绩可以倍数的成长，而且它订单能见度已经达到了明年哦，到达明年。那因为大家知道这个电子标用在哪里哦，现在最大用处就是用在这个无人商店的一个部分哦。那因为在这个新冠肺炎哦疫情肆虐全球之下哦，那现在美国跟这个欧洲的零售业者哦，为了减少人的接触哦，所以大量的使用这个货物这个电子标签啊，用那就是用过去的这个传统标签取代传统货物标签。那加上哦，这个无人商店开始增加哦，现在减少人与人的接触嘛哦，这个后疫情时代也是要尽量减少人与人接触，那使得这个整体电子标签的市场哦快速的一个这个增加哦，快速的扩大。那让金鸿成为最主要的一个受益者哦，那股价呢？你看，也从这个十月初的140块左右，一路大涨到211块的一个这个历史天价。那我们刚提到了，金鸿还是买超第十五名哦，哦，买超第十五名哦。对，我们回到前头看嘛，对，买超第十五名，股价呢就一路创新高了。那好，这个金鸿的大股东是谁？就是8069的元泰哦。元泰是金鸿的大股东，那这个更重要什么？为除了是金鸿大股东之外，他为什么会让投信一路的买超呢？我们说金鸿大涨，你就不能不提到元泰了。我刚才因为元泰是金鸿的大股东嘛，他持有2704张的持股比例大概是 3.63% 哦。那金鸿大涨创新高，那元泰的这个持股利益自然水涨船高了啊。那更重要的是呢，金鸿是电子标签的一个驱动 IC 设计，那这个电子标签除了这个驱动 IC 之外，还有更重要的零组件什么？就是这个电子纸哦，没有电子纸哦是没有办法成为这个没有办法这个用这个电子标签的哦。那好，元泰呢是这个电子标签最重要的电子的生产的一个厂商哦，生产一个厂商，所以呢，同样因为疫情哦，那这个又这个进一步催化整个零售数字数位化的一个需求，所以呢，带动这个电子标签哦，近年以来出货这个加速的一个成长。那目前哦，元泰呢还在规划这个扩增四条的一个前段的电子纸的一个墨水材料的一个生产线啊、哦。那新产能预计第四季就会开出来了，那其他的新产能将于这个2022年完工这个投产。而且随着新产能加入一个营运哦，加上了这个彩色电子纸的技术的一个升级哦，所以预期呢明年这个元泰电子标签的这个营收呢，渴望啊、哦、保持两位数的一个成长的一个幅度。那我们再看它的这个基本面的状况，你看九月份的营收呢冲上了这个10.7亿哦，那月增呢大概是 117%、哦、年增 21%、哦、降下就是九个多月来一个这个波段的新高。那我们再看一个更重要，就是我刚一直提到的金鸿是投信一路买上去嘛，对不对？那元泰呢？大家看哦，整个十月份哦，哦，整个十月份哦，这个投信哦，对这个元泰呢，几乎是一路的一个买超哦，一路的买超。那相对来讲，我们如果比较其他的投信买超相关个股，这个金鸿的股价呢，老实说哦，还在相对的波段低点，还没有创新高哦，还没有创新高。而且投信的一路大买，那我们之前跟他提过，十月份啊、到这个十二月啊、有所谓的投信作战行情，所以你去押宝投信大买的股票的话呢，哦，通常都会有不错的表现。